怀乡喜悲龙舟故人，作者韦应物。江汉情未决，相逢泪最寒。秋云一别后，流水十年间。欢笑情如旧，萧索鬓已斑。何因不归去，怀乡忧愁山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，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